你有冇谂过点解我哋要敬拜上帝呢？虽然呢个问题有好多嘅答案，但系谂一谂啊，一个非常美妙嘅答案咧，就系敬拜佢，仅仅因为第一系属于上帝嘅。圣经嘅首句系起初上帝创造天地，咁就将上帝定位喺第一啦。并冇其他关于佢嘅起源同埋呢度之前存在嘅细节，佢作为第一嘅地位，唔单止系一种荣耀或者系静态嘅称号，佢系上帝作为万物之始嘅神圣声明啊！用保罗嘅话讲，佢系房角石；对启示者约翰嚟讲，佢系阿拉法。当将上帝放在第一位的呼吁在我们耳边响起的时候，如果我们认为可以决定上帝是否在第一位，那就太傻了。将上帝放在第一位意味着承认上帝是哪一位，他是首先，是开创者。当我们将他放在第一位的时候，我们的存在就和宇宙的秩序一致了。当你两个兄弟争着玩一块拼图，玩到面红耳赤的时候，一个话要摆左下方，一个要摆右上角，玩到大声嗌的时候，他爸爸啱啱行入房啊，就忍不住笑了。最后就俾咗今日建议话，除非呢一块拼图放在应该放的地方，如果唔系呢副拼图永远完成唔到噶。除非首先的开创者被放在他应有的位置上。否则我们的存在将会永远不会完整，我们注定要成为非开创者。在管理我们的资源的时候，无论大小，有哪个有什么在争夺第一呢？如果你想让今年成为你生命中的杰作，现在就选择承认上帝是一切的第一，赞美祂是宇宙伟大的开创者。当你用十分之一和奉献承诺敬拜祂的时候，请邀请他在你的生活中成为第一，在你的资源管理中成为第一。在他里面，我们有一个伟大的开始和一个强大的结局。让我们将欲望放在最后，让上帝放在第一位。